天高任鸟飞，南海大风吹。好了，咱们看说这烟囱啊，烟囱呢烧着火就冒着烟，那这个当这些烟冒在上面的时候哈，你不管是哪个烟囱里面的烟，这是马来人的、华人的、印度人的或者讲英语的这些人的，他们的诉求，他们的烟一冒出来就会在上面就混在一起，混在一起。那混在一起了，你怎么知道谁是谁的这个烟呢？啊，对呀、分不出来，每烟都一样，难道这个烟会比较黑，那个比较白吗？所以说呢，这每个烟囱里面哈、都有它的精英，对吧？这个马来人里面有他的精英，他站在上面；华人里面呢也有他的精英，也在这上面。印度人还讲英语的，那么这些诉求都冒起来之后呢，怎么办呢？就由这些精英，他们在一起去商量。就说你应该怎么对待马来人，你应该怎么对待华人，对待印度人，大家商量好了之后，就回去到各自烟囱里面说，现在咱们就是商量了，这个我马来人由武统的代表去商量，这个华人呢就由马华的代表去商量，这个印度人呢有国大党的代表去商量，这个讲英语的呢实际上都是一帮精英。都是精英在都是一帮精英。所以只有站在烟囱上面的人才能看到整个的蓝贴。没错了，就是这样。站在烟囱里面的人根本就看不到蓝贴，就看不到，他只能看到我烟囱上面的那个人是什么样的，只能看到我烟囱上面那个人的屁股。就是说，他们的诉求，他们怎么想，他们想的东西也只限于他们自己的烟囱里面的事物。但如果是这样子，一般如果以这个烟囱的概念来说的话，站最上层就是这个精英了嘛，对不对？对。那要怎么样才能够突破呢？比如说我今天我要跳出来，或者我只看到那个精英在上面，我怎么爬到那个位置？你要知道要怎么样突破它，咱们要从这个烟囱是怎么样形成的开始说。那烟囱是怎么形成的？这烟囱怎么样形成的？我讲了哈，刚才讲了有3大原因第一个区别呢是语言上的区别，第二个区别呢是宗教上面的区别，对吧？第3个区别呢可能是在政治立场上面的这个区别。那么语言上的这个区别咱们怎么办呢？我举个例子，咱马来西亚有多少种语言啊？有马来文，主要马来文、中文、英文、泰米尔文这主要的讲西马，当然还有东马的，还有好多这少数民族的语言，对吧？那这几大语言里面呢，我们说马来文现在是国语，对吧？英语呢是国际语言，那么中文也是很重要，也是国际语言，对吧？那么怎么办呢？那就马来人就只学马来语，华人就只学华语，印度人只学泰米尔语吗？肯定不行。所以国家规定了，咱们所有的人都要学好国语，那所有的人也要学好英语，那么所有的人也要学好自己认为自己的语言他也要学好。可是呢，事实上是怎么样呢？事实上，大部分人呢，马来人呢，还是只会说马来文。是大部分不是说全部的精英，他2个语言都会，马来文、英文他都会。但是不是说能够比较能操纵多种语言的就叫精英呢？不见得，对不对？其实如果他是精英的话，他基本上呢有这样的一个条件，就是操好几种语言，就是基本条件基本条件是好。但是说你如果就一种语言，在今天和过去这林梧桐那个年代可能还行，那今天你绝对不可能成为这个国家的一个精英。你光是一种语言的话，对吧？那么现在你要说要使大家有一个共同的沟通的语言平台，才可能冲破这个烟囱，对吧？但问题是我们的教育制度已经限死了，不行华人从小你就去华小而且毕竟你看，我们有时候就如果你稍微说一些这个要一个，比如说那个叫什么宏愿学校之类的你就会给人家就批评，就攻击，说你故意的把这些我们华语给贬低了，要不就是说泰米尔语给这个忽略了，对不对？最近有一个人不提出来了吗？那个人提出来说，我们是不是可以在这个平台上建立一个翻译系统？应该是翻译一个组织。
有好多人组成这个翻译的协会，用这个翻译的协会来作为每一个族群沟通的一个桥梁。是，咱们先在哪儿实验呢？先在国会实验那国会先建立一个翻译系统，那就行不通了，完全行不通了。如果国会行通了之后，咱们再推广，你看怎么样？是很好的建议，但问题是国会议员有多少位他们能够接受这样子一个概念呢？就包括像巫统本身，或者是可能有些华人议员也不见得能够接受这样子一个概念呢。是的，所以没关系，这都是一种建议，对吧？不妨一试嘛，对不对？谁提出来的，谁在他自己的那个机构里先试一试。那就学会了。那比如说是所大学，对吧？这是大学里面先搞一个这样的平台，讲英语的把它翻译成中文，讲中文的把它翻译成马来文，讲马来文的时候再把它翻译成英文。这热闹。是，看我们的节目的时候要翻译成英文或马来文了。对。咱们节目是不用翻译的，因为咱们节目是面向普通大众的，普通大众只对讲中文的人演，咱们只对讲中文的演。你要不会中文，你一边歇菜。咱们就在这个华人的烟囱里对，好，咱们回头说说咱们到底怎么样才能真正有机会冲破这个烟囱政治？